天吵得太厉害，互殴进了医院，所以抓紧这个机会，我来录一个 ASMR， 带你参观一下我的小房子吧。我的住宅，我们现在其实位于的是我的秘密基地，秘密基地，给大家看一下这里的环境，它其实是一个介于卧室和卫生间的一个位置。移动一下，我把镜头反转过来了。这
上面东西太大太高了，我拿不下来。Hello Kitty， 这是过年的时候在民众邮品抽的盲盒。现在我们来挠一下这个榴莲。我们现在来录制一个咀嚼音吧。非常临时的一个 ASMR， 因为好不容易找到了不吵闹的时间段，我也不知道我的邻居怎么了。OK， 我们来品尝一下吧。第一个泡芙，咸咸的，外壳是咸的，奶油是甜的，咸甜的搭配，不错不错。给你这个，这吃着有点腻，所以我们下一个。当当当当，哦，尝一口。好难吃。再吃一口。不好吃，好难吃，怎么会这样？下一个，我拿一张纸去擦一下手。稍等，我顺便又拿了一个香蕉过来，因为刚刚这个面包实在是太难吃了。尝一口这个吧。不好吃，太难吃了。我们吃香蕉吧。香蕉，香蕉，香蕉是不会出错的。你先吃。我已经说不出话来了，为什么今天的食物都这么难吃？那我们这一期 ASMR 就到这里了，我来把这些残羹剩饭解决掉。我会找机会
再录制一期更长的视频的。这期视频就是和大家见个面。